大家平安。今天我们4月3号的在家会主，我们要来看马可福音第15章33到47节，主题是光照黑暗。我们先来看金句。站在十字架前的一个军官看见耶稣喊叫而死的情形，就说这个人真是上帝的儿子。马可福音15章39节。经文分为2个部分，第一部分是耶稣死在十字架上，第二部分是耶稣被安葬。马可福音是记载耶稣被钉的情景，是所有福音书最血腥、痛苦、黑暗、无奈的记述。马可叙述耶稣他被钉在十字架上，旁边人讥笑讽刺他，除了断气前大声喊叫，痛苦的耶稣他唯一的呼喊：我的上帝，我的上帝，为什么离弃我？马可福音描述耶稣受难的场景，其实与诗篇22篇相近，而耶稣的呼喊出处正是这篇诗篇。诗篇22篇可能是窥见人受苦意义的一扇窗户。马可他借着耶稣的宣讲和工作，一直坚持生命不是太弱留强，适者生存。其实卑微的小见证，正是彰显上帝国的奥秘和能力。苦难往往是我们生命意义的所在。耶稣的受苦是成为我们每一个人在人生路上经历各样不同的痛苦的人的力量，也是站在苦难旁边的人的启示。耶稣的受苦将幸运与不幸运的人来放在一起，让我们彼此依靠，互相守望。通常在钉十字架酷刑之后，犯人的尸体是没有人收拾的，任其腐化，被秃鹰、野狗来吞噬。所以亚利马太的约瑟向比拉多请求要来埋葬耶稣的遗体，是需要很大的胆量。比拉多批准他的请求，可能基于4个原因。第一个是政治上的理由，他是犹太公会的成员，是一个受人敬重的义士。宗教上的理由，可能犹太的律法规定，这死囚受刑之后不可留在木头上过夜，这在申命记21章的23节，免得来玷污土地。在医学上的理由，被钉的犯人可能要数天后才会断气，但是当百夫长他检查耶稣，确定他已经死亡，所以悬挂在木头上没有什么意义。个人的理由是比拉多心里知道耶稣他是无罪的。以耶稣基督的埋葬方式来看，大概约瑟和妇女们都不认为耶稣会真的复活，所以才会用石头把墓门挡住。这也是看出约瑟与妇女们对耶稣的爱，即使不为了任何的回报，他们还是忠实的埋葬了耶稣。默想，我们来想，比拉多他明明知道耶稣是无罪，却因为害怕群众而将耶稣定罪。当我们面对生命当中每一个对与错的抉择时，我们是不是有勇气来选择正确的，而拒绝错误呢？当我们面对艰难的环境，你会像亚利马太的约瑟一样，为耶稣挺身而出的胆量吗？你有这样的胆量吗？我们一起来祷告。主耶稣，谢谢你为我们在十字架上牺牲流出宝血，求你也帮助我们在面对艰困的环境当中，
有像亚利马太约瑟的胆量一样，为信仰挺身而出。垂听我们的祷告，靠耶稣基督得胜的名求，阿们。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